MC 话是，就题是你是，的队友有什么让你暖心的举动？哦，暖心或搞暖暖心或或搞笑的举搞动，笑，对，暖心的举动，为什么就看着我？我觉得我对你们做过暖心的事情太多了，对，只是我一时是想不你起队友来。对你做的，啊，对我做的，那没有呀，这么绝情吗？没有，我们就都，其实刚刚那个 MC 的时候，我们跟赵毅不是在最后一排嘛。然后我们出的汗很多，人家虚汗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他就下去拿纸巾，我说我也好想下去哦。结果他自己把我丢了，自己下去了。然后就在我很觉得很生气的时候，他居然带了两张团成了一团的纸巾递过来了，何姐何姐，那什么东西不见不得人一样给我一团纸巾，然后哇！其实还蛮暖心的，对。还有什么？该我了是吗？是到你了。我那就是刘杰了。哦，你们两个现在是室友对吧？对，他就哦，像一他们个，两个刚刚都各自买了一只猫，是不刚是？刚，不是刚就是刚最的，近，不久前，对，最不久前。对，就是他，他帮我的太多了，他就像我妈一样，就是，啊，真他跟我去医院，然后我也没有去过医院，我不是，就是没有去医院看过病，然后然反后我也不知道而什很么好流程，笑。哎，对，我们那个抽血的时候，我不知道他抽血就是还要再去那个先交钱，对，然后我不就是，坐在那，我就把袖子就撸起来，是，我就坐在那，哎，因为交我钱就去，交钱去，是对，这样的那个吗？对，对，交钱去。然后那个护士就说："你先把钱交了。"太搞笑了，对，就是反正有时刘候我杰们帮了很多。就是感觉生活上是有点就是，对，就是经验太少了，对。嗯，我的，到我了吗？这么嗯，快？对。我的话，就那就看谁了。就刚刚我穿了一双白鞋，然后大哥跟我，黑鞋，大哥跟我说，本山鞋，快去换掉。然后换了呗，就看什么人对你做了，就一句话也很暖心啊。哎，你这个人，你这个人真的是，哎呀，没法比，没法比。延庆呢？啊，我觉得刘杰吧，就是我们身边的大好人嘛，就很暖心的瞬间太多了，就以至于我的意识模糊啊。随便举个例子，就是每次我苦苦哀求大家跟我换一换 unit 啊什么的，就刘杰说，好可以可好好，以可以，那你就是那个传送之歌，真的很让人头疼。对，大家第一次跳，你第一次跳是不是也很苦恼？你的发什么式传就送是之歌吗？传送之歌，别说了，别提了，别提了。我还那记得还上有，次团建的时候，刘姐对我的照顾，你怎么？哦，我有那印个，象。对，就觉得很感谢刘姐。就刘姐对，看着是小妹刘妹的杰样是只子，要谁有难，他都会过去帮一把，我以非前常被热妹妹心。嫌弃过，就是有时候太热心了，然后其实人家不需要，有人说帮倒忙了，是吗？对，没有办法，对，就其是实有时候就我比觉如得，说比如太说好我自睡己一个人跟他练舞的，OK 时的。候，我自己可以想起来，我觉得慢慢想，他就非要站在面前这哎，样我这教样你，这样，我教你这样这样这样。其实我自己就是在那个消化了，在那捋。对，上一次我忘了是谁在外面装鞋架，然后我就路过，我就走到门口，我就很难受，我又走回去去帮他装鞋架，我不认识他，装完了我就又回去了。为什么？我到现在都不知道那个人是谁。然后就是有的时候我从外面回来要学舞，然后跟刘姐完全没有关系。贺姐，你要学这个，我来帮你吧。我好像跳过，然后其他根本就没有跳过。然后说我来帮你一起扒吧。然后晚上就陪在我旁边，没事，他是就来捣很乱的。好。你是不是闲的有时候真的帮到忙。没有，他帮了很多。对，还是帮了很多。那还有还什么是搞笑的？搞笑的，我觉得应该马凡私下比较。私下比较搞对，马笑凡吧，是那种，其实台上太拘谨了。没有马凡端庄，私底下一举一动我都能笑半天。那你笑但是点你太笑低点了，太我记得低大了，哥你说笑过一点句太话，低就了。是说马凡你在台上如果有在你在私下一半搞笑，你这个人就火了。给你个机会，马你来凡说搞笑一太难下。了，太难了，太难了！我要是能，我早就火了嘛，是不何是？必等到现在？对啊，我要加油。马凡刚进来的时候，我记得那会儿就是好像都不怎么跟我们说话。对，我就非常然自后你去闭。FT 经历了什么，回来就变了一个人，好像。真的有一点这样的感觉。没有吧？没有了，可能是积累了一些经验，在舞台上经验，是吧？我觉得他回来就变得开放许多了，对对开放对，是就吧？是我今天那个时候，反正也是在 FT，我就觉得他很冷漠，太冷漠，就是别人最起码会看你一眼，他不看，谁也不看。我有这要么在冷你漠吗？面前有一个前辈的样子，对对对对，我哪有这么冷漠啊？就后来接只有触，点就慢是，热而已。对，对，
那好啦，那今天我们这个 MC 的话题就到这里结束啦，接下来请欣赏后面精彩的节目吧，谢谢大家。